Hello， 今天是2023年的10月6号，今天礼拜五，现在是上午的8点20分，现在温度呢是19度、20度。今天出来的比较早，因为我早饭没怎么吃，喝了一碗芝麻糊，然后也没有做午饭，没有带中饭。哎呀，人不舒服。哎呀，就每次赶上这种阴天下雨的天气吧，要不就他妈的车不舒服，要么就是人不舒服，反正哪都他妈有事儿。然后这边油站是3块7毛5啊，3块7毛5的油，哎。然后我们现在今天走高速吧，今天走高速。今天礼拜五，应该车况还好，会好一点吧。下午可能有。今天阴天啊，一整天都阴天。明天下雨，哎，后天降温。我有没有听出来？我今天说话有点有气无力啊。今天昨天下午，就我这个身体状况呢，问了几个朋友，有说的最严重的就是，比如说我的左肩膀。包括左大臂这个区域发麻呢，说的最严重的就是，可能是我的心脏有问题啊。它结合了我之前的这个一些症状吧，从去年开始就一直不断啊，是身体一直在亮灯。然后呢，他跟我讲，那肯定是有点什么问题了，他可能很大可能是心脏出什么问题。然后说的最轻的，可能就是说，可能是最近变天气，你那个住在那个 basement 地下室可能比较凉，可能或者是你的肩颈啊你受了寒扭到了啊，这是说的比较轻一点。还有说那个可能是你比如说活动啊、运动啊，或者长期久坐或者怎么样啊，压迫了这个颈椎或者是脊椎的神经，导致了你这个手出现这种发麻的状况。反正各种说法都有，所以我急切需要一个明确的诊断。所以我昨天下午就约了今天去看医生了。我是这样想的，如果是一般的情况下，因为我照常能吃饭，照常能运动，就是最近几天不知道是因为吃沙拉的原因还是什么原因，导致这个可能情绪上有点不是特别高，inactive 不活跃是吧？不，这个词不知道是不是这么用的啊？然后有点go down那种感觉，就是情绪。昨天打球就打的有点心神不宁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打着就感觉提不起劲来那种感觉。我不知道，反正这个状况，哎呀也很难说，我自己也讲不明白，所以我今天去看看医生。是这样的，我呢就是觉得吧，如果只是一点小问题的话，我还能扛一扛的话，那我就差不多扛一扛是吧？就是恢复一下正常饮食是吧？该吃多少吃多少，别他妈吃沙拉了啊！然后如果是身体没有大的毛病的话，我就这样玩。如果身体出了大状况的话，哎呀，其实我也不知道该怎么着。反正最后的一种可能性就是我可能买张机票我就回国去了啊，这里的什么东西我也无所谓，要不要的是吧？这是最坏的一个主意了啊！把这个车什么东西往这一丢，卖掉也行，丢了也行，无所谓了。重点是凑够一张机票钱，我现在连机票钱都没有，我操！哎，怎么会往这边走呢？啊，对，就是往这边走。我发现这个摄像头好像怎么回事？这个摄像头好像那个角度好像变了，好像只对着这个区域了。那是不是跟上回有人拍照的是有关系的？不好说。因为从去年开始，我就讲一下我的症状。去年4月份开始，我本来是每年开春的4、5月份我就会有运动的，知道吗？我就会去外面跑步啊，运动一下嘛。基本上虽然说跑的不是每天跑啊，也可能就1个月就跑那么几回，或者1个礼拜跑那么几回，但是我都会去跑。这个东西是那个。但是从去年开始4月份啊，我基本上跑了几次之后呢，回来之后特别疲倦，特别累，有1次2次，而且还睡着了呢，这就比较麻烦了。然后跑到最后一次呢，我用我的那个小米手环一测的话，我的心跳到了180、190啊，我都不得了，这个东西我都才跑个2、3迈，这心跳才能到这么夸张的那个高度嘛，对不对？感觉心脏要爆了似的那种。然后我从那次开始，就是不是我不记得有没有说过，就是有一次我回来的时候，我叫房东，我感觉那个心脏不行了，我让房东是就是打电话叫那个救护车的。后来我躺了一会儿就慢慢的就没有很大问题了，我就算了。那次搞得虽然说是虚惊一场，但是我感觉是一个很大的预兆，就是我的心脏肯定是出问题。后面呢联系以前的诊所说你这个可能不是心脏问题，应该是属于什么肋骨炎的问题，肋筋膜炎的问题，什么玩意儿的问题。那当时我觉得我查了一下相关的资料，说这个呢是一个没办法根治的东西，只能就是慢慢的靠自身的免疫力恢复。然后如果实在疼得不得了，就吃个泰洛是吧？吃个止疼药，就只能这么样。所以我这一年都是这么过来的。然后呢，紧接着去年5月份又阳了，第一次阳了。然后呢，到年底可能也阳了几次，我也没有印象，反正也没有去检测，也没有去那个，反正就是会有一点那种感冒的症状，但是不是特别严重啊。然后差不多1个礼拜，症状消失了也就好了。但是现在当然了，
我这种状况会不会和打疫苗的针有关系呢？这个也不好说。哎呦，下雨了，我操，下雨了，哇，前面起大雾了，就是说和疫苗针有没有关系呢？也不好说，咱也没有什么，咱也自己也不会检测这东西，这个都不好说，反正一切都不好说。所以呢，感觉就是特别的，这2天，昨天打了半个小时，感觉特别的，也不说疲倦吧，就是感觉特别的心神不宁那种感觉，就是打半个小时捡了半个小时球，就是不能跟以前一样是很顺利的打得很舒服那种感觉。所以从去年开始到今年，我一直在休养的状态，然后到今年的8、9月份吧，我感觉还 OK 了一点，所以我就出去，因为我不敢跑步，所以我就去打网球。打网球呢，我觉得心跳什么东西，我觉得自己觉得感觉还 OK， 但是我跟我朋友一讲，我朋友觉得好像也不是特别对劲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说一般人踢踢球哈，心跳在120、130左右啊，我说有这么低吗？我呢打网球呢，心跳都能到达150、160啊，最高到160了，所以说他觉得我的心脏肯定是有点问题。因为打网球，你再剧烈的运动，就是说球类运动，不至于到150、160吧。但是我觉得我自己还能接受啊，我自己没感觉到什么胸闷啊这个，所以说这个东西不好说。我今天去看看医生再说，反正一切以专业的意见为指导。如果真的是出了大的状况的话，那咱就直接回去了。这也没啥待的，待了这么多年也没啥收获。忘了这是一个资本的世界，没有资本在这个世界很难混的。不管是物质上的资本，还是你的所谓的智力上的资本，就是你在这边都是很聪明的人，是吧？你想在这儿混出头，你得比他们更聪明。假如你没有，哇，这个车撞了吗？这个车撞了，没有撞毛了吧？就是说你必须得比他们更聪明。所以说这个社会其实你别看到大部分美国人在这边过得很安逸啊，其实你要到那个精英的赛道里面去，那是肯定是很卷的。相对于国内的话，只有更卷啊，没有不卷，是吧？是往这边走啊？那边口子不对呢。对啊，因为国内呢它是这样的，它卷的呢就是精英卷，精英也卷，就是老百姓也卷啊。这边老百姓相对于不是特别卷啊，是建立在这个全球资本的一个基础上，就是因为全球资本，所以呢，美国人的3000块钱就相对于其他国家的3000块钱呢，那种生活要好很多。所以说这边的3000块的穷人呢，他不会特别卷啊，就是一般生活能过得去就行了。但是你如果是放在顶尖的精英层面的话，那是吧？一年3个亿都不够啊！我操，对不对？一年3个亿都不够。以前看过一则消息，说新加坡移民是3000万还是5000万，你就可以办移民。后来呢，我操，很多中国人都去新加坡办移民了。他把那个新加坡吓一跳。我说你们中国人说千万资产的人有这么多吗？我操，赶紧把这个项目给叫停了。就是这样子的，哎呀，就是说这个社会也是很多元的，也是很多赛道的。很多赛道的。我突然感觉我现在有点紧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看一看我的舌苔，我看不出来呀，有一点偏黄，但是还算是比较正常。舌后根有点重，干嘛这是？人家都好郁闷，我操！人家都说都到50、60、60、70，身体才不行，我操！你他妈才几十岁啊，这个身体就这个鬼样子了，我操！人嘛都是这样的。这个区域是不是没有人停车呀？这个地方能不能停车呀？我操！那咱们停这等。这边应该可以停车吧？好，那我们就先停这吧。今天如果没有很大的事儿的话，就我们法拉盛再聊吧，拜拜。OK， 现在是下午的2点半，这个下课哪天下课比较早，这个2点20就下课了。老师也知道大家没有上课的心思了，因为好像只有我们这个班在上，只有1个到2个班在学校上课，大部分班都是在家里面上网络课。但是我不知道我这个老师为什么不喜欢上网络课。OK， 我们现在最值得庆幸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我还活着，上午没挂掉。因为早上我不知道我应该是没有吃东西的原因还是怎么回事，反正我感觉我他妈的爬个楼啊，都心跳得很厉害，有点那个心慌心闷的那种感觉。但是中午吃完饭之后，中午我没带饭嘛，我就去老外的店里面，就是食堂里面买了一个饭吃。吃完之后感觉自己到现在为止还 OK 的，精神上还过得去。那有没有一种可能是我这个状态是饿出来的啊？就是
怎么说，就是长期吃沙拉，控制饭量，控制食量，导致这个自己饿的这种病症出来了，这也不好说啊，不好说。那又不敢放开呀，放开了可能我就马上就胖起来了，是吧？天天吃肉，天天吃这些东西，倒没有什么很大的条件限制，是吧？就是说这种条件是很容易达到的，但是呢，身体会不会吃坏的？当然你吃饱了肯定是很好的，饿也会饱撑呢，会撑死人，饿也会饿死人。感觉风虽然一点声音都没有，开小一点吧，开20算了，不敢太低了，怕他妈感觉有点小发烧啊，还是怎么回事？哎呦，怎么身体都这个屌样子了，我操，烦死了！继续看看，因为我一早上还在想，我操，这个状态估计撑不到中午了，估计要晕倒呢，还要麻烦学校帮我叫救护车，然后还要送我去急救，哎呀，多麻烦的。但是到现在为止我还 OK 啊，我一切都还 OK。就是你知道，有的时候呢，高血糖之后就紧接着就低血糖，因为高血糖你又不敢吃太多的糖，所以呢导致它低血糖需要糖的时候呢又补充不了糖，那么就麻烦事儿来了，就很容易就是一会儿高一会儿低，这个就跟那什么似的，就是很难控制这个东西。我们现在是往西走啊，往西走高速。哎呀，走高速，哎，他要我上高速啊，上高速走就上高速走吧。咱们今天停这个桥底下，我不知道能不能停啊，应该能停吧。然后走过去这个，然后走过去看一下医生，然后再买个盒饭，就这样了。今天反正就是今天就开戒了，就什么叫开戒了？今天中午也在外面吃，晚上也在外面吃。但是这个好堵啊！我操，走这能行吗？这全是车呀！哎呀，太堵了！ OK， 现在是20几出口来着？这28出口。妈吃2天，吃了3天沙拉，居然还吃出毛病来了！我操，真想不明白了，到底什么毛病不知道啊？先去看看医生再说。我有的说是睡觉扭到了颈椎导致的，有的说是那个可能是心脏出了问题，但是我自己的感觉好像就是这可能性都有，但是我自己感觉应该就是血糖高低起伏引起的，所以说我觉得因为我之前吃那么多天的米饭，吃那么多天的那些蒸的茄子、萝卜、冬瓜，是吧？吃那么多天的这个东西的话都没有事儿，为什么一换成吃沙拉就有事儿呢？可能就是沙拉的营养不够。哎呀，操蛋了！营养不够导致这血糖呢，本来是要升高的，结果呢没有能量去这个供这些血糖，所以呢就我胖还是不胖吧，69公斤呢。69公斤上下，就是吃完饭到70，早上起来可能就69到70，晃来晃去，怎么就不行了呢？他妈的，我纳闷呢，我操！别人怎么吃都没事，咱他妈的想吃点健康的还不行了。哎，哟，这是什么车？变硬。哎，上高速还是比较快啊，但是去长岛的时候就完蛋了，去长岛的时候就堵成狗了，我操！哎呀，感觉声音也回来了啊，感觉没有像早上那么夸张，感觉有气无力的那种啊，没有。张伟，张伟，哎呀，我是张伟。哎呀，这大老师呢，其实也挺好玩的一个人。大老师是不是？大老师是几几年生的呀？我查一下，大张伟，大老师。99年啊，不是啊，80年的，他也是80年代的，80后，他也是80后，他就比姚明小1岁呀。以下是来自维基百科的信息。去，这个不能报啊，报了就去，报了可不就侵权了吗？不能瞎报啊，知道就行。哦，这个修路了。记得那个前几天下雨的时候，这边肯定还好修路了，应该如果不修路的话，这两边应该很多车抛锚了。所以说这个路还是得修啊，不修不行。这个厕所我觉得，哎呦，这还写的 woman， 我操 ，women 应该叫 women 是吧？啊，还有女厕，还有男厕，哎。真是这个美国这个属于严重设计过剩的一个地方，不管什么东西都有人设计。80后啊，差不多也40多了呀，80后是不是？对，今年40吧？哎，80后今年40吗？啊，差不多，23年的是不是？40正好40，今年哇，大老师都40岁了，我靠，不得了！我是大张伟大老师。
欢迎大老师。哎呀，最近看那个乐队啊，看，哎呀，我们一定要到。因为我想聊一点开心点的东西，因为早上吧其实很沉重，我生怕我自己就晕了还得麻烦别人叫救护车，我操！到时候他妈的到医院住个10天半个月的，妈的，那边房东又把你的东西给丢出来了，哎呀，那就麻烦了，以后就睡大街了，以后大家就要在大街上看见我了，哎，即使是睡大街，我也要工作呀，对吧？我不能起跑啊，对不对？再怎么着我也要工作呀，即使是步行去送奶茶，我也要工作呀。要这里有个格力，有个专卖店，是吧？哦，原来专卖店在这儿，这么偏远吗？中间好远的地方，哎呀，还是要去住外面住都无所谓，是吧？买个帐篷，冬天比较难受一点，刮风下雪就比较下雨下雪比较难受一点，其他的都还好，冬天比较难受。哎呀，不至于吧？怎么着也不至于这个流落街头吧？我操，对吧？太不好说这里面，反正我一直对这个生活啊没有什么信心。就好比说你对一个人讲啊，我养你啊，哎呀。如果对面站的是你自己，你敢对你自己说我养你吗？我觉得他妈的应该有不少人都不敢面对自己。啊，拿什么养我呀？啊，衰仔！哎，我们要走哪个22B 是吧？好久没来了，我都忘了。走这个22B 这个地方，在22B 这个地方呢，桥底下也是个大坑。到了这个下雨下雪的这个时候吧，也是会有积水啊，乱七八糟。后面有一辆小车过来。跟着走吧，很久没过来了。这里呢，神津也是一下大雨，一发大水，这边呢基本上都是涝的，这边就是满全部都是水。哎呀！我们今天停在桥底下看一看，停上面有个什么字来着？中华瓷砖，现在卖瓷砖的，现在瓷砖。哎呦！我感觉我的手确实是有点酸麻呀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这地方为什么要往左拐？啊，对，有个高速在这儿。这个地方叫植物园啊，因为的右边就是植物园，所以呢，这个地方呢就叫植物园。这讲废话啊。然后这地方停车呢，或者是你想停车呢，很容易被人家破窗子啊。我就曾经被破过一次，破了窗子，拿走我一台手机，拿走什么手机呢？拿走他娘的锤子手机。哎，我托别人帮我从国内带了一部锤子手机，本来想自己留个纪念，结果被人家抢走了。哎呀，看来这个锤子在这儿，它比较，哎呀，不好说。快，哎，看看今天要不要是什么情况，要不要吃药，要不要什么样子？如果要这些麻烦事的话，我今天可能又不能开工。哎呀，希望今天能开工吧。我这2个星期赚的很少了，这2个星期都快饿肚子了，真他妈的没有钱了，我操！真他妈一点钱没有了。上个礼拜才多少钱呢？几百块钱，这个礼拜估计又他妈几百块钱了，好惨呐！哎呀，为什么这么惨呢？他娘，找一份工作吧，要不然。但是这边要上课，哎呀，我操！还要时间学习吧？哎，身体又不行了，我操！哎，走，前面怎么了？前面有被拖车拖了吗？哈欠连连，疲倦的。一个人为什么这么疲倦呢？哎呀，人老啦，人老如灯枯啊！OK， 我们到这儿来了 ，Western Beef 啊，很久没来了。咱们要不要停在桥底下呢？这边应该也挺满。哦，这个 Western Beef 把那个，他没赶上。哎，我们这边是不是能抢一下？看能不能抢一下。这个把那个房子给拆了，哇，好久没过来，这个变化很大。这边都停满了车。我上回就是停在这儿，被人敲了玻璃了。就是你白天还行，不能过夜就很危险。你看这边一排都停满车，没有车停，停在 Home Depot 吧也不好吧，也不行。好了，在桥底下找个位置吧，应该也够呛。好，听说这个游泳馆，这游泳馆听说是好了，是可以走了。不是，呸，我的嘴巴。听说这个游泳馆是开放了，开门了。哎，我就在这就行了吗？为什么要停在里面呢？就这个游泳馆啊，这游泳馆，这应该有鸟吧？有鸟粪吧？哎呀，这个游泳馆呢是全皇后区最便宜的一家。OK， 我们那个先去看医生，回来我们再聊。我们今天有2个视频，好，拜拜。